奉命把话送，哪顾得可是你这当中，避过了门房困愁人，进得过来落无穷啊。小姐呀，分心万众初见面，晨梦里多情一缕真知风。从此时千丝万缕将成结，二门是海难相逢。此情一片难日子，马身头靠金府中。我为你头儿看了多少，我为你才手下一座自动。老母远盼儿不归，童儿灭子无影踪。所有光阴非容易，岂是今日还他夫人受人，而家国富百岁无中大梦。今日定人见将勇，谁知小姐冒风，满腔欢喜雨落空。我中道三穷虽经你不路，才想到还他夫人命，我把莲花送。今日我要请赴众人表情，愿小姐面在心墙我用。你管